盘点五个被人类抛弃的奥特曼，你会抛弃奥特曼吗？让我们一起在评论区点亮爱心，为奥特曼们加油吧！一，赛文被人类一顿乱枪扫射，你觉得人类做的对吗？点亮爱心，为赛文加油。填不满半台观众的电影，却打算上去的人能启动。字幕定格在默默出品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。二，光之战士迪迦成为了人类口中的恶魔，你觉得迪迦是恶魔吗？点亮爱心，为迪迦加油。命不是财神，当时都不得决定，那么任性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三，奈克瑟斯被人类抛弃后成为了实验品，点亮爱心，为奈克瑟斯加油。像扰乱时差留在错位时空中，没理念谁来安慰坏心情，十字路口闪烁不停的信号灯，有个人显然心事重重。四，恶不不听劝告强行伤害人类，被人类抛弃和攻击，点亮爱心，让恶不住手。哪里我可以峰回路转的宿命，我不想听。我吹过那吹过的被人类要求滚出地球，伤心的哭了，点亮爱心，为奈欧斯加油。心痛，可我们最后在这错位时空中升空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空气里弥漫着心痛，可我们最后在这错位时空中升空。